维生素 A 最主要的食物来源是动物类的食品，比如说我们的肝脏，二两猪肝里面就含有8000多个国际单位的维生素 A，含量是非常高的。其次是一些瘦肉，还有我们的奶制品、鸡蛋里面维生素 A 的含量都是比较高的。那么从植物性的食物来说呢，一般深绿色的，特别是深黄红色的这些蔬菜水果里面，维生素 A 的含量也是比较高。比如说我们的橘子哈，还有我们的南瓜，它们里面含有丰富的贝塔胡萝卜素，贝塔胡萝卜素在人体内就可以进一步转化成维生素 A。维生素 A 的第二个食物来源呢，就是我们一些强化的辅食，比如说我们宝宝吃的一些辅食里面，比如说面呀，或者他家的一些特配方奶粉里面都有强化的维生素 A。那么第三个主要的食物来源呢，就是我们宝宝平常吃的维生素 A、D 制剂，那么这个维生素 A、D 里面的维。